伯伯，能吃到。这个是啥子叶子啊？枇杷叶，就是我们是感冒有了，清新秋太好。还加橄榄根儿，还加生姜。橄榄根儿和生姜，看我爸爸好不好？不说自己。哦，这好吃来。青椒管钱的实在是，那里面还是可以啊。人家基本上有些人家青椒种的多的卖10几20万都有。我们这些就算少点还好多都没收一下，就还是卖的2、3万多块钱到现在的。就家里自己种点烟啊些，有点收入了卖2、3万，有点样子卖，那时间还是可值得去走。这如果青椒不管钱了，就青椒卖不到啥子钱了，就没得个头，是了，后来很多经济来源就是了。所以现在，现在村子头好多那种年轻人都出去打工去了。哦，就是。都觉得在地里头挖不到钱。单纯那种说，经济是这个青椒不管钱了，就人家赚到钱了，也不给打工的话，人家家庭的支持起最后是。像我们就不行，我们就这个，你说是自己这些不管也不行哦，我们自己养的样子是讲，自己没这个亲的这些关系，各方面的挣钱还是管他的过得去走就行。到处都是辛苦农民。农民辛苦赚不到钱，干1年活干不了。就是以前这个青椒，我娃里面青椒也那个管钱实在是，打工的就是出去打工的时候的了，好多人家屋头挣钱，那青椒就卖的钱就够头了。现在这青椒又好价就卖不到钱了，就那种家庭开支的人开支不起，这个就是比较大。这边就是这个青花椒特别出名。大嫂，那现在村子头种那些啥子啊？现在就是他们有一些种芒果的，现在发展干了，种烤烟的有2家。现在村子头种烤烟都少了啊。少了。因为是全部种起那个青椒了嘛，搞。推出去了就种好了。虽然说煨好了。装点橄榄根。溜。这个我去吃2-3杯就好了。好。我都转了2-3次到感冒。感冒药吃好多，我就不行。爸爸说，这个喝个3杯基本上就好了。还别说这个味道还是甜甜的，还很好喝。好了，关注我，我是阿宁，勇闯天涯的日子，谢谢大家的陪伴。